我们的钱都在这儿了，你看看吧，能去银行做抵押的就做抵押，能卖的就卖，实在不行，当掉都可以。 你知道吗？要想重新掌控公司，至少要回购2000万股，这可不是一个小数目。这是我爸爸的公司，我不能丢掉公司。我不能帮你这个忙。如果我这么做了，就是等于亲手把你推下去。那又怎么样？我现在已经什么都没有。 我现在什么人都不是，你还是你自己。休息一会儿吧。